机场呢现在是越来越贵，节点呢也越来越不稳定啊，晚高峰呢有时会卡到你怀疑人生。那这期视频呢会带你零基础自建节点啊，花费呢1年仅需一顿饭钱，数据不过第三方啊 ，IP 独享，隐私安全完全自主可控啊，全程一键脚本，会复制粘贴就能搞定。那下面呢就用最低成本啊，带你一步步搭建属于自己的高速节点。那本期视频呢，总体搭建流程呢分为5步。那第一步呢是选择这个 History2 这个协议。那为什么选择这个 History2 的这个协议呢？因为它这个传输协议是 QUIC 魔改另外它的这个抗丢包能力比较强丢包30%呢仍然还能保持流畅。另外一个呢，晚高峰的表现呢稳定，能够跑满宽带，而且传输速度快，抗封锁能力强。即使在网络拥堵或高丢包的环境下，依然呢能够提供流畅稳定的体验。那第二步呢，就是选购 VPS。为什么选择这个 Recurrent 呢？因为它的这个品牌10多年的老品牌，还是比较值得信赖的支付方式呢具有多样性，也支持这个中文的工单。遇到问题呢，我们可以在这个里面进行中文的沟通购买前3天呢，如果说这个 IP 被强了，可以做一次更换多场景的试用，能够科学上网建站私人网盘跑 AI 工具一机多用。另外它的性价比也比较高，21.99元每年，那差不多呢也就12块钱的人民币左右，那比起大多数机场还是比较便宜的。那我们推荐有这么几个档位的，那根据你自己的实际需要，那一般入门呢，其实我们买第一个就够了。那如果你想的性价比再高一点呢，35.99刀的这个VPS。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实操环节打开 Recurrent 的官网，跟着我一步一步进行操作。这里呢，我把几个性价比比较高的整理了一个清单后边会放到视频的下方。那这里呢，我们就选择35.99刀每年的一个 VPS， 点击购买之后呢，跳转到它的一个官方页面。在官方页面呢，首先进来之后，我们把这个英文的状态可以改成中文状态。在可设定选项里边呢，操作系统我们就默认它的这个U 盘图的系统。那测试地点呢，我们可以看到有3个地点，一个纽约，一个洛杉矶一个芝加哥。那从物理位置上来讲的话洛杉矶肯定是隔大陆是比较近的，那所以我们选择这个洛杉矶的这个节点。选择之后呢其他的我们保持不变，然后点击继续。进入结账页面之后，点击结账。那在这个页面之后因为之前没有注册我们需要输入一些个人的基本信息。那个人基本信息呢可以随便填这样也是为了保护咱们个人的隐私安全。这个电子邮件呢需要填写一个真实的可收到邮件的一个地址，后边咱们登录也会要用到这个电子邮件去登录。电话号码这边也是随便填就可以，包括下面的公司地址街道地址、城市这些信息都可以随便填。密码咱们要输入一个自己能记得住的，它包含大小写和特殊字符这种，输入一个再确认密码。输入好上面信息之后呢，这个选择方式它有那个PayPal， 什么电汇银联的包括还有支付宝的各种方式都有。那这里我们选择用支付宝支付。选择完
填完上面的信息之后，我们检查一下没问题了之后，我们在这个下方选择我同意这些条款，然后点完成订单。行，进入这个待付款页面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是生成的一个账单。那支付方式呢，在这里也还可以变更。那我们依然选择支付宝然后点立即付款。进入到这个待付款页面之后呢，它可以选用人民币支付和美元支付。那这个邮箱呢，就是我们支付宝的这个邮箱。输入邮箱之后呢，点继续。进入二维码支付页面，我们拿出手机，然后用手机上的支付宝 APP 扫码支付就可以了。我们在购买完 Reckoner 的这个 VPS 之后然后会收到这么一封邮件。那在这封邮件里面呢，给我们了2个信息，一个是这个 VPS 的登录信息，一个是控制面板的登录信息。那 VPS 呢，IP 地址包括登录信息，包括它的 IP 地址用户名还有密码、端口。那这个信息呢，我们可以先把它复制下来，然后放到记事本里面。然后呢，接下来是它控制面板的信息。控制面板呢，可以帮助我们在这个对 VPS 进行重启关机，包括重新装系统。那我们把它来，然后先打开看一下这个呢，它因为记住了密码、用户名和密码，所以说直接就进来了。正常来讲的话，我们把这个名和密码输入，然后直接登录进来之后呢，就会看到这样一个界面。那这个就是咱们 VPS 的一个控制面板包括在这儿我们可以把它作为重启、关机重新装系统之类的一些操作。行，那购买完之后呢，我们先不着急去我们先去拿这个 IP 然后到这里，我们先用 CMD 命令先去验证一下但是呢，这个前提是我们把那个本机没有开这个代理软件我们先去检测一下这个 IP 有没有被强。那在这里呢，输入 CMD 命令，然后把这个输过去P-N行，看到这么一个结果呢，就是6次请求全部都没有超时，都有这个返回的，那说明咱们这个 IP 是正常的。那如果说6次都没有请求都是超时的，那这个 IP 可能被强了，那就需要我们去这个在3天之内购买的时候，我们就去这个官网进行一次 IP 的更换。那它前3天第1次更换是免费的。那接下来我们再去看一下这个全国的 TCP IP， 看一下这个效果。让我们把这个复制过来，包括我们端口，这是英文的冒号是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区，然后这种绿色的、黄色的都算是可以的，最主要是这种绿色是最好的，不要这种红的超时的，证明咱们这个IP 还是可以的。行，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用 SS 工具去连接这个虚机，然后呢进行部署操作。那在这里面呢，我们提供了 Windows 和苹果电脑的这个下载链接。那像我这是 Windows 系统，我点这个链接我们去下载这么个软件。那这里呢，我就不下载了因为之前已经下载过。可以看到这是我之前下载过，我进行安装了。安装完之后呢，就是这个样子的。然后我们打开这个软件，行，然后来到这里，我们点这个类似文件夹的
东西，然后再点这个地方，啊，然后点 SSH 连接 Linux。好，那这里名称呢，我们起一个我们见名之意的，比如说 VPS。那主机呢，这里我们就连这个 IP， 是吧？端口22默认的，我们就不管它了。然后用户名 root 小写啊，这里要注意区分大小写。密码呢，我们把这个复制过来，粘贴。好，这里点确定。好，然后再双击打开。稍等一会儿，好，那这个主机连接成功，就显示已经连接成功了。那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命令先复制上去。这一步其实可有可无啊，更新这个系统组件，我们还是操作一下啊。啊，可以看到它已经更新完了。然后我们再把这段命令，然后安装的脚本给它放上去。行，那可以我们看安装和卸载。那这里呢，我们选一，我们对照着这个文件来看啊。啊，第一步我们选一哈，等它执行完。好，安装成功了。那我们第一步启用必应的这个自签证书，还是选一，输入一，然后回车。然后端口呢是随机分配的，我们直接回车就行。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还是按一默认端口，端口，输入一，然后回车。那密码呢，然后我们回车，它就是随机密码，然后我们直接回车。那这里呢，伪装地址呢，其实就是SNI 呢，然后这里我们直接输入必应就行啊。如果说你有其他的那个啥，你可以输入我下面这个地址，但这个其实也不用，它测出来就是看哪个的 pin 的时间短，bin 的呢是大部分时间都比较短的。那你这里直接把我这个复制过去，然后粘贴，然后回车。行，然后看到这里，这个部署实际上就已经结束了。然后我们把这个地址左键按住鼠标选中然后拿一下，可以看到有这个东西了。然后我们点击复制，然后把它放到记事本里面。行，这个还不是这样的话，然后这个HARIS2就已经部署完成了。那接下来呢，我们是进行客户端的配置客户端配置呢，我们先去 OK， 打开之后呢是这样的一些 Linux 的然后包括 Windows 的 Mac 的使用地址。那我们就选择一个比如说我们自己是个系统的，那我比如说我是 Windows 系统，我就下载这个链接，点击去下载。行，那这里呢，同时我也不做下载，因为这里昨天我也已经下载过。那这里呢，我们就下载之后呢是这么一个 zip 包，我们把它解压，解压完之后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文件。我们打开这个V2Ray N 的这个 exe 文件点击运行。好，那进到这里个界面之后呢，我们点击添加然后在这里面输入这个名字，比如说 VPS。好，输完之后呢，直接点确定。好，然后呢，我们选中这个 VPS， 选中它，然后把我们这个地址订阅地址把它放到这，点一下左键，然后在键盘上 Ctrl 加 V， 好，就粘贴过来了。粘贴过来之后呢，我们把它先测一下。可以看到这里延迟是176，我们来测一下它的速度。这个速度可以达到12.8，这个速度还是可以的。
那这里呢，然后还有需要注意的一点啊，我们要把这里因为这个我之前设置要把它设置成自动配置系统代理啊，这里呢，然后是设为这个活动的状态，然后还需要做的一步呢是在这里把这个参数设置我们之前这是100，我们要把它改成1000，然后点确定。行，然后这个反正图标如果是红色的就表示已经启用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在这里面打开一个 YouTube 视频验证一下好，我们打开一个8K 视频吧。比如说就这个风景的。是不是？然后右键，然后看一下这个详细的信息，可以看到这儿达到了6万多的这个速率。然后我们随便拖动它，是不是？是不是？这速度已经相当可以了。行，那这期视频呢，然后就讲到这里。如果说有其他什么疑问，然后欢迎在视频的下方留言和讨论。